你俩没睡啊？你不在呀。来吧。干嘛？看月亮呢。想嫦娥了？我是想吃麻辣兔头了。这遍地的月光，可月亮只有一个。嗯？你是在说你自己吗？或许是兔子呢。我没有打扰到你吧？因为你没有催我睡觉，所以你没打扰到我。我干嘛要催你睡觉？你知道我为什么爱你吗？不会是因为我没有催你睡觉吧？因为你会思我所思，想我所想。当然。你会一直在我身边。还有一点是特别关键的，因为你更爱我，所以你愿意懂我。在爱情里。你知道爱情里什么最重要吗？懂比爱更重要。你真聪明啊。爱你的人不一定懂你，但懂你的人一定知道怎么爱你。就像我不会责怪你喝没有营养伤身体，然而你也不会嫌弃我喝白开水不耐用。没错，所以可能我这辈子除了你不会再爱别人。我觉得没有天生合适的两个人。那你为什么爱我呢？爱你是一种本能。